随着一抹明亮的火焰出现，火箭划破长空，穿透云层，杰龙三号运载火箭从海上腾空而起，剑指浩瀚苍穹。2月3日，杰龙三号运载火箭在广东阳江附近海域点火升空，以拼车形式将9颗卫星顺利送入预定轨道，完成了该型火箭2024年的首次发射。阳江市是广东省海洋大市，这里有优良的海港，但在遍布渔船的海面上有火箭升空的画面，即使是经验丰富的渔民也不多见。本次火箭发射任务有何亮点？9颗卫星中又有什么特别之处？记者为此采访了成都国星宇航一箭三型卫星任务总设计师郭涛。相比于传统在陆地上发射，它是采用民用船舶作为一个发射平台，它具有整个灵活性高、任务适应性强，还有发射经济等特点。它主要的优势，第一个就是可以灵活选择发射点啊，或者发射的纬度，这样可以最大限度的利用那个地球自转的动能，节省整个火箭发射过程当中的燃料。第二个就是可以灵活选择落区，也就是可以实现我们火箭发射过程当中的助推器啊、一级火箭啊、还有整流罩等分离体的一个落区的安全，这样远离防滑区，最大程度的保障我们发射的一个安全。据介绍，海上发射火箭需要火箭团队不断与大海磨合，适应海上发射任务，但这个发射方式随着技术的成熟，未来会越来越常见。而随着国内卫星技术不断发展，小型卫星批量发射、星座组网的需求也越来越旺盛。而本次发射升空的9颗卫星中，有3颗就来自郭涛和他的科研团队，其中就有中国科学家们的最新研究成果。主要的技术突破点，主要在于我们的荣飘号新时代18卫星。这颗卫星呢，是一颗通感算一体新型组网卫星，也就是在传统配置了高分辨率相机AIS 通信试验载荷的基础上，我们还搭载了我们第6代卫星智脑系统。相比于我们传统卫星，它能够对我们星上的遥感数据和通信试验数据进行在轨的智能分析，还有智能的处理，然后进行智能的任务规划。郭涛介绍， AI 是当下各行业的关注焦点，卫星也不例外。给卫星配上 AI 大脑，正是本次发射任务中的一大亮点。利用新的技术加持，天地间的数据传输和分析效率都将得到提高。自主研发了AI 的载荷这样一个，也就是卫星大脑这样一个载荷，其实现在已经进行了第六代载荷的一个迭代了。当前我们这第6代载荷就是一个能够实现在轨超分的一个技术，所以说我们这次荣飘号新时代18卫星也是全球首颗在轨超分的卫星，它能够在传统卫星分辨率的基础之上实现2到4倍分辨率的提升，这样就大大提升了我们整个卫星的一个综合的一个效能。